《爸爸去哪儿》这个亲子节目，我们认识了钱亮家的一双儿女森蝶和小亮仔，姐弟俩唱的俊不说，性格也好，被亮哥教育了很不错，所以深受观众的喜爱。但毕竟都是孩子，还是要以读书为主的，所以我们几乎就很少在电视上看到他们了。但是好在田亮和叶一茜都喜欢大方晒娃，所以作为粉丝也才有机会通过另一种方式大饱眼福，见证姐弟俩的成长。随着姐弟俩都长大，就越来越搞怪了。记得有一年端午节，森蝶和小亮仔在自己的身上裹了一件绿色的布，打扮成粽子的三角形模样，手里还各自拖着一个粽子，很受可爱。整个叶一茜还以为自己走错家门了，古灵精怪的森蝶和森兰实在是讨人喜欢呢。10月10日的今天，森蝶又带着小亮仔整蛊爸爸了，田亮晒出了小视频，并说道，不过是配合他们摆出一个被吓到的样子，该配合你们演出的我卖力在表演。姐弟俩大概是在房间里看到爸爸在楼下要上来了吧，然后跑到电梯口准备吓唬田亮，还让妈妈拍下来这精彩的一幕。森蝶已经蓄势待发，见电梯门打开以后，田亮刚边玩手机边迈出电梯门的时候，就突然上前大叫一声，给爸爸惊喜，不是有惊无喜，可怜小亮仔还没开叫呢，就先被姐姐抢在了前头。但是小亮仔看到爸爸被吓到的样子同样很开心，蹦蹦跳跳的幸灾乐祸，是亲儿子没错了。10岁的森蝶转眼间都是一个大姑娘了，穿着白色衬衣和素养的牛仔裤，扎着两个低马尾，十分小清新。田亮自称是假装配合孩子们自己被吓到了的样子，结果被网友调侃吓得脖子都没了，仔细一看还真是如此。但是也有网友的关注点不一样，看了看森蝶的腿，再看了看自己的，森蝶的腿必定是遗传妈妈的了，和亮哥关系不大，有图为证。周周弱弱的说一句，森蝶和田亮简直是一个模子刻出来的呀。还有小伙伴觉得这哪里像爸爸和孩子们，倒是更像哥哥和弟弟妹妹在一起。只能说亮哥保养的可真好。最后田亮搭着森蝶的肩膀，并嗔怪他们两个小坏蛋，小亮仔高兴当模糊。不过话说电梯是一个事故频发的地方，下次还是不要在这里玩了，我们换个地方整蛊你们的爸爸可好。